团 TWICE 成员琳娜莲晒出画报拍摄时的美照，大胆露肩裙装展现柔嫩肌肤，独特大腮红吸引网友关注。娜莲身穿设计别致、带有粉红蝴蝶结的黑色露肩裙装，扎起的麻花辫垂在胸前，优美的肩部曲线极致性感。在黑色裙装的衬托下，苗条的身材和清晰的锁骨，面对镜头的娜莲显得格外的亮眼。做出可爱的表情和姿态，这次娜莲的 solo 出道展现出非常多样的概念。百变的天生 idol 娜莲，让网友和粉丝也纷纷留言，造型很适合娜莲，性感又可爱，大腮红是每次的标配，挂满蝴蝶结丝带真的很俏皮，身材很好，公司给的造型也不少，是让人难忘的 solo 活动。